好，我们再把冷气做一个简单的分类，它分成有形跟无形。无形就是指隐藏式的冷气，那有形的大概就是一般的落地型或者是窗型冷气。它有个缺点就是它比较吵，比较吵。那无形就是凯恩式的或隐藏式的。天花板是一种，还有从地板出来的。真正的热气都在上面。我们现在的冷气的使用方式其实在某些个角度来看是不对的，为什么？你的热空气在上面，你的冷气打到热空气先中和，再下来，你的冷空气已经不冷。好，这是在耗虚耗你的冷气。正常的冷气其实是要从下层出来，这个给各位做个参考。觉得老师在颠覆你的想法，其实不是。很多地方是这样，在很多国际级的场所，其实它的冷气是从地板耗出来的。老师你没有去发掘，最我们可能耳熟能详的，如果我没有记错，宜兰的老爷饭店的餐厅里面，它的冷气就是从地板出来的，因为它挑高，它非常高，它非常高。请问这个冷气从这么高的点再下来，冷气也不冷，对不对？小区在就是了，它的楼梯间楼梯那个台阶出来，因为其实有很多属于比较。会考量的、哦、如果今天可以从地板出来，最好是从地板出来。但是我们一般传统的建筑物，可能冷气的排水板就留在很高的地方，就不会去想到这一段。哦、那但是真的冷气灯，真正的冷气它本身是比较重的、哦，它冷气重，所以它其实一开始输送的时候就直接是在你的人的，就是活动的范围这一米多的高度，其实是最 OK 的，对冷气的这个整个使用效率来讲是最好的。也是最好。再来讲到一个空调机器，叫做全热交换机，各位听过没有？这个东西现在用在，这样讲，以后人家问你这玩意儿，你就说听过了。用在别墅里面，哦，那也有一些我们讲的。外面广告在打的豪宅在用，它有什么效果呢？它就是说，它让它的室内温度是维持在一个温度里面，恒温吧，几乎，哦，但是没有办法达到完全，因为要看你的配置的位置对不对。这其实通常这都是所谓的附属品，讲什么附属品，就是本身建设公司就已经附在里面，客户会自己做的，譬如有。譬如说，可能他自己的透天的房子，他要去整修，一二三层楼，像我们去丈量的那个，他就放在二楼，主机放在二楼，冷气这台主机放在二楼，然后用风管拉到一楼跟三楼。哦，风管有分什么？它会分吸和从外面引进来的空气的送。哦，它吸出来的空气呢，吸到哪里去？它把它打到户外去了。然后从户外的空气呢，你有设定温度值。好，譬如说我要室内的温度是23度，或是18度，那它会经过它的一个热转换，把温度把室外吸进来的15度的风变成18度打出来，这叫做全热交换机，是一个这样的一个简单的原理构造。好，新鲜空气引入。它其实就是一台换气机啊，只是。帮你管理控制更多的面积。我们一般听到的四合一是不是只有厕所？嗯，对不对？它就是一个扩大型，大概它可以管理整个家，整个家哦。你了解我意思吗？它有大小。那造价呢？对啊，那还包括配管。如果只是买机器便宜，你要考虑配管，因为它要配管到每个楼层去，每个空间去。每一个空间至少有一个送风，一个吸风嘛，会了解意思吗？它一台机器会像一个章鱼一样，这边接过去，接过去，接过去，会有很多管子接出去。你如果有8个空间，你就有16条管子。你看，我可以这样子讲，这16条管子就是这2条管子管这里，这2条管子管那里。它有它的控制盘，难是难在它的控制跟配管，台机器不贵，大概10几20万。但是配管可能，我讲不会，可能跟
跟冷气机器比起来，对不对？冷气机可能要30万，好、哦，那你如果这种的话，其实我觉得是，如果要花的话是还好，是还好。现在我前两天才听到一个客户讲，在台湾我们现在大家的那个普及率不高，我语重心长的讲，那个客户也是语重心长的告诉我。他说他跟我讲的时候，他是刚从上海，他去看了一个新的建案，那个建案呢，他认为是比他在台北市所看到的任何的豪宅或者都来得好。他的这个学校叫全社区，也就是说他在这整个社区里面，他控制他的温度，那你看有多大一个？我是没有机会去看，叫黑子。那个案子，他还把 DM 都拿给我看，叫黑，还记不起来，在上网可以看得到，很漂亮的一个那个，在上海，外滩吧，我没记错。所以我为什么讲东西啊？说他们是这样子在玩的。那我们其实，可能上海本身也是一个比较发展比较高的都市，那其实台北并不差，对不对？好，那。我们在台北其实用的地方不多，烧烤店啦、啊，或者是这个所谓的一般的医院，或者说，其实都是属于走负压的方向啊。各位，这个大家要知道，所谓走负压的方向，就是说你在医院，为什么我们正常人进到医院，有的人要戴口罩，怕口沫传染？但是医院在设定它的空调，并不是设定正压的空调，是设定负压。就是医院的抽风量其实是等于或者是大于它的送风量，是要大于或等于它的送风量。所以医院最脏的东西是什么？不是它的冷气机，是它的抽风机，在屋顶上，它会有一个过滤装置，会有一个过滤特殊的过滤装置。那换到我们比较常碰到的，就是我们讲，比如说你去烧烤店，我们讲比较我做过的七条五，有听过吗？烧肉吃过，火锅店，林森北路现在刚整修好的是那个什么？七条五。对，在那个围攻旁边，围攻旁边。做了大概七间店，做到封了。嗯，我已经是七八年前的事。那他们也是做负压的，就是说我可能冷气几吨是一回事，我冷气的送风量和我抽屋顶的那台抽风机的抽风量一定大于我的送风量，所以我在我桌面上的炭火是往上走的，炭火的烟是往上面走的。我如果还觉得不够，我还再加一台抽风机，让我的炭火不出我的桌面，在桌面旁边就被吸走。这不是冷气，这都是抽风，这都是空调的方式。是上去的空气是什么？是可能多多少少都会有一点点的烟往上面走，那上面还会有一整排的抽风。另外一边就是送风，这个送风的量是低于我们的抽风量。但是冷气的冷度要开得相当高，像你在所谓的火锅店这种有火的那种店，大部分都是这样在做调整，它给你相当强的冷气。但事实上呢，如果没有那些抽风机，你会感觉很冷。好，这是有原因的啦，它必须把那些烟都抽走，那些烟带来的温度其实是把你的冷气都已经冷却掉了。各位听懂我意思吗？